化繁为简，极致优化。大家好，我是小麦，欢迎收看迭代外贸研习社的分享视频。本节我们继续来讲展会运营的人员管理。之前呢我们讲了这个参展人员配备和这个业务支持培训，那么本节我们来讲这个客户接待培训。那么客户接待培训呢，这个地方我们还是说明一点，就是有关这个销售就是销售沟通、营销沟通这一块内容呢，我们还是在那个叫什么，就是整个研习社的体系当中的第三块营销沟通那一块给大家讲。所以这里呢，我们讲这个客户接待培训呢，主要是从三个方向啊来做一个分享。一个呢是这个穿着的一个礼仪。穿着礼仪的话呢，这里我们主要是说针对这个没有参展经验的朋友啊，我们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沟通。那么穿着礼仪呢，主要是四块需要大家呢去注意一下。一个呢是要着正装啊，这个呢你不要管这个来的这个客人他穿的怎么样，那么我们作为这个去参展的这个参展商的话呢，那一定要着这个正装。如果有这个条件的话呢，最好是能够统一着装，就按照企业这个给企业这个形象来看的话，统一着装。这个统一着装呢，能够展现你企业这个企业文化和你企业的一个软实力。同时呢，你要带好你的名牌，也就是说你自己姓名的这个挂牌，是吧？你不要忘记佩戴这个名牌，因为在展会上面，你想想，如果说你见了客户，是吧？他叫不出你名字。那么有时候这个呢是还是比较尴尬的，是吧？因为你就这个叫什么，叫什么不利于客户对你的一个认知嘛。同时的话呢，这个名牌呢，你要戴在你的左胸。不好意思啊，是戴在你的这个右胸。那么因为你用右手去跟客户呢去握手的时候，那么你的这个名牌就会更靠近客户的脸，也就是说他能够更清楚的、更容易的去看到你的姓名。OK， 那么第三个呢是化妆。化妆的话呢，我们按照这个国外老外的这个习惯来看的话呢，作为女性来说，我们就不说男的，女性来说的话呢，你这个完全不化妆是吧？或者说你这个化浓妆，这个都不太合适。所以说呢，建议大家呢，这个化一个淡妆。总体来说，这个呢也能够体现出你一种专业性和职业性。第四个呢是你的这个卫生。那么这个比如说这个你可以备一下这个备一点口香糖是吧？这个特别是抽烟的这个男士的话，那你最好是能够这个最好当参展的时候最好能够这个不要去抽烟是吧？忍一忍，对不对？如果你实在想抽烟的话，那么你最好能够备这个口香糖是吧？以免这个是吧，让客户感觉不舒服。第二个的话呢，这个香水，如果你要抹香水，女士要抹香水的话呢，那你这个香水的味道你要控制一下啊，不能香水味道太浓，因为有些人对这个香水啊是过敏的。如果说你这个香水味道很刺鼻的话，可能有些客户就不愿意进来，是吧？到时候你可能会错失一些这个比较好的一些这种商机。那么这个呢是穿着这块礼仪 ，OK， 这个没有什么太多要讲的，这个是穿着。第二个呢是接待的礼仪。接待礼仪这一块呢分三个方面讲。第一个呢是强调要站立的去参展，也就是说即使没有客户的时候啊，你不要在里边坐着，你是要站在里边的，因为随时有可能会过来是吧。那么这个呢是站立去参展。你看这个很多百货公司他都会严格要求啊，不让这个营业员去坐下来啊，既然让他们去什么站在这个柜台里边是吧，客人来了以后直接走上来跟客户进行沟通。那么第二个呢，我们说一下这个行为上的一些禁忌，是吧？就是行为上的话，以下这个行为不要去发生，因为在展会上这样会影响你的这个专业形象。一个呢是在里边看书看报，是吧？那我觉得一般来说你应该也没有时间去做这个工作啊。第二个呢是吃东西，是吧？吸烟，是吧？这个当着客户面去嚼这个口香糖，再比如说那个打瞌睡，因为有时候这个中午休息时间有可能会在里边打瞌睡，是吧？那么在没有人时候，那个业务人员在那闲聊，或者说打这个私人电话，这个呢你要尽量去避免，啊，因为你参加展会多了以后啊，你逐步你就会形成这些习惯的，是吧？去把这些行为，就如果你有这种习惯的话，就把它什么克服掉。那么下一个什么需要去避免那个肢体动作，
啊，一个呢是双手抱胸，啊，或者说这个双手插在这个口袋里边，啊，或者说是你这个坐姿懒洋洋的，再有可能是比如说你这个背对着这个过道去坐。其实这些姿势呢，它的共同的特点是什么呢？就是相当于这个就是有一种的拒人于千里之外的这么一种感觉，是吧？换句话说就是我不愿意接待你，潜台词就是我不愿意接待你，对不对？或者说跟对方保持一定的距离，你像这种双手抱胸是明显的这个去跟对方有这个距离的一种这种行为的一种模式。所以说这些动作呢，特别是这个作为这个老的这个就或者说作为业务负责人的话，那么平时你看到这个业务人员在展台上有这样的行为的时候呢，要及时进行纠正。OK， 那么这个呢是肢体动作这一块的，是吧？这些内容呢，你做一个了解就行了，知道在掌握上哪些行为、哪些动作是不可取的，是吧？然后逐步形成一个比较良好的一种这个礼仪的一种这么一种这个行为的一种方式。那么最后一个呢是沟通的礼仪。沟通礼仪应该说是这个我们用的比较多的，或者说这个应该这个着重花精力去练习和掌握的。那么沟通礼仪里边呢，我觉得比较重要的有大概这么五点。一个呢是你需要直呼对方姓名，啊，这个你跟老外接触以后，那么双方互换了名片，那么你能够看到对方名字的时候，你最好是能够这个什么把他名字记下来，是吧？然后呢在跟他交谈的过程当中呢，直接去称呼他的姓名。这样子的话呢，符合这个西方人呢或者老外他们的沟通的一种习惯。假如说啊，你说哎，这个客户的名字啊，我不是太清楚该怎么读，是吧？那我因为有的客户名字并不是英语嘛，对不对？你说我觉得哎，我这个他这个好像比如说这个是法国人啊，或者说这个西班牙人或者北欧人，那他这个怎么读你不清楚，那这个时候呢没有关系啊，你可以直接去问他啊，这个老外都很直接，你可以直接去问他，你可以跟他说呢 ，Excuse me, sir, I'm not sure how to pronounce your name。你直接去问他，是吧？看看，一般来说他会直接告诉你他这个姓名是怎么读的，对不对？因为你去问他的姓名嘛，我觉得这个，那谁不愿意别人去称呼自己姓名呢，对不对？所以说这个没有关系，不知道的话你直接去问。那么这是第一个，这个沟通礼仪。第二个呢是交换名片。这里说交换名片主要是说一个什么事情呢？就假如说客户啊，他没有带名片，或者名片用完了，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就把你之前我们说这个展出信息这个收集表你拿出来，让客户呢把他的这个姓名啊、联系方式啊把它写出来，对吧？这个不要有什么不好意思，因为客户已经进来了，是吧？你们做了沟通，你花了时间，那么他作为交换把这个他的姓名怎么的给你，这个我觉得是完全应该做到的，对吧？那么如果他写的时候啊，你这个。因为有的客人他这个字写的比较潦草，是吧？那如果你没有看清楚，或者你看不明白他写的什么内容，那你要及时去问。啊，一个字母去问，啊，一定要让客户进行确认，是吧？因为如果说你这个不确认的话，等到客户走了，你这个邮箱地址是错的，那你回头联系他，那一点机会都没有，对不对？那客人可能还会觉得什么呀？觉得你的工作不专业不到位。所以说你在交换名片的时候啊，这个情况一定要注意。那如果说是让他这个手写的，那一定要问清楚他的这个名字怎么写，他的 email 怎么写。第三个呢是这个态度真诚。态度真诚是什么意思呢？因为我们参加展会的时候啊，这个很多时候还是存在这个语言上的一个障碍的啊，不管这个我们跟这个欧美人沟通啊，还是我们跟这个中东人或者亚洲人沟通，多少是存在这个语言上的一个沟通障碍的，对吧？因为毕竟说白了，这个英语啊，是少数国家的一个母语，多数人的话他的英语啊未见得还有我们的水平好，是不是？你比如说你的韩国人、日本人，是吧？中东人，那他的英语其实比我们还别扭。那这种情况下的话呢，双方沟通这个障碍怎么去排除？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说你态度要真诚，你听不明白的地方呢一定要去问，一定要去确认啊。特别是比如说像是欧美客人，是吧？有的业务人员呢，他这个他担心啊，哎，他没听明白，他这个如果去问的话，他担心客户是不是觉得他这个语言水平不好啊就不愿意就跟他沟通啊。其实你没有这种没必要有这样担忧啊。如果你的东西本身是有吸引力的啊，你的专业水平是有吸引力的，那么你语言上有时候偶尔你没听清楚，你完全可以让客户啊再重新给你解释一遍。因为对客户来说这也是有必要的。为什么？如果他说完了你不懂装懂，那等回头再去沟通的时候，那对客户来说他前面的沟通就什么等于浪费他的时间了，是吧？所以这个地方呢，我们做了这个态度诚恳，如果不明白直接去问。而且这个欧美客户呢，他也是喜欢这个跟这种真诚的人去进行沟通的。
那么第四个呢是手机静音，也就是跟客户洽谈的时候，你那个手机啊，把它处在静音状态，是吧？那个，我有时候见到这个业务人员啊，就是这个正在跟客户聊，哎，一个电话响了，他说不好意思，啊，把它扣了。一会儿吧，电话又响了，他又说不好意思。那我说你何必呢？你直接就把这个电话你调为一个震动呗，放在你身上呗，对不对？因为你要知道从客人角度来说的话，几次被打断以后，他就开始怀疑你的专业性了。因为从这个商业礼仪来说的话，你这本身就是一种这个缺乏礼仪的一种表现形式，对吧？那么所以说把手机啊处在这个静音的状态，是吧？最好连我觉得最好你连震动都不要了，是吧？因为你在这个叫什么展会上面，我觉得接待客户应该是你参展的最重要的事情嘛，是不是？所以你就把这个手机这个处在静音状态，我觉得就可以了。最后一个呢，就是中断这个谈话。中断谈话就是说，你跟客户呢聊到一半的时候，如果说这个时候有另外的客人进来，对吧？那么你这个时候要去接待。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去接待新的客户之前呢，最好这个老客户啊打一个招呼，是吧？那么告诉他不好意思，有新的客人来了，那我要去这个怎么跟新的客户去打个招呼，然后你多长时间能够回来？还是说一分钟就能回来？还是说怎么地，是吧？你不要突然哎有客人来了，跟他聊正好的，你突然抽身起来了去接待新的客人了，把他聊到这个地方。是吧？也没有跟他打任何招呼，那么他就不明白你的这个接待流程到底是什么样子的。所以说呢，这个有客人进来之后，如果你要中断这个谈话，一定要给他打一个招呼，或者说你安排其他的人，来继续跟你现有的客户谈，等等等等之类。所以说，那么这个沟通礼仪里边呢，当然沟通礼仪有很多啊，这个里面我们不可能面面俱到，对不对？因为讲礼仪的课程那也是这个非常非常多的。那我们这里就讲这个最主要的，是吧？这个我们沟通当中啊，可能会遇到的问题，或者我们有时候有困惑的地方，那我们该怎么去做？那么这个呢，也是我根据自己的经验呢，给你做一个怎么基础的一个分享。OK， 有关这个客户接待，就是客户接待这个培训的，那么相关这些内容啊，如果你是这个业务部负责人，你可以把这个你，我觉得你可以做一个表，那么你然后呢，根据这些内容啊，去跟业务人员做一个重新做一个相当于一个基础的一个培训，我觉得这个对你们去参加这个展会的这个整体效率呢，应该是会有一个提升的吧。OK， 那么今天内容呢到这个地方结束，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一个视频见。